楞严经卷二中，佛陀因为波斯匿王的提问而彰显见性不生不灭。这位波斯匿王因为听闻外道说死后就什么都没有了，心中还有疑惑，所以问佛陀。佛陀问他现在这个身体是不是在不断变坏呢？波斯匿王回答，是的。佛陀再问你为什么知道这个身体不断变坏？波斯匿王回答，因为我30岁比20岁衰老，60岁比50岁衰老，实在是每一刻都在衰老。佛陀说，你这个身体会变化，那你看这恒河水，三岁的时候看和现在再看有什么区别呢？波斯匿王说，没区别。我们或许看不到恒河水，我们可以看天空，这个天空对比我们小时候是不是没有区别呢？佛陀再说，我们这个见性经过几十年都从来没有变化过，而有变化的身体最终会受灭，不变的见性又怎么会灭呢？又怎么会因身体损坏而受生死呢？见性不光几十年未曾有生灭，甚至无量劫都没有生灭，这就是见性不生不灭的道理。